国军舰再到我们这个地方来，我说我建议你出动两条军舰去拦截他，一条军舰劫匪，一条军舰撞人，在我们的领海绝不允许他在这里横行。谁敢发动战争，坚决打得不留情。这句铿锵有力的歌词反映出了朝鲜战争时期全国人民坚决抗击美帝国主义、保家卫国的拳拳爱国之心。军事专家、海军上校戴旭说，绝不能够害怕美国，如果美军军舰侵犯我国领海，那就应该坚决还击，导弹用了，军舰直接上去撞沉它，唯有如此，才能给美国人一个惨痛教训，长记性。你越害怕它，它反而会越猖狂。美帝国主义亡我之心始终不死，近年来其狼子野心又随中国崛起死灰复燃。美军军舰频繁骚扰我南海边境，以公海航行的名义混淆侵犯我国主权的丑恶本质，我们都能感受到近几年美国打压中国的行为越来越激烈，让人越来越难以忍受。以往中美关系还算比较平稳，所以给了我们一种中美友好的错觉，其实美帝国主义对我国的欺压自解放以来就开始了。自解放之日起，美、英、法等西方列强对我国从多方面围追堵截，用意就是防止新中国崛起，将新生的人民政权扼杀在摇篮之中。首先，许多受冷战思维影响的美国政客对社会主义国家有一种天然敌意。其次，美国害怕中国崛起会破坏美国的亚太平衡战略，所以在打压中国这件事上一直不遗余力。朝鲜战争以前，美国人认为新生的人民政权还像腐朽的清政府和国民党蒋家王朝一样胆小怕事，对我们的严正警告视若无睹，派遣大批军队入侵朝鲜，阻挠朝鲜半岛的统一。这不仅违背了朝鲜人民的意愿，更严重地伤害了中国人民的感情，甚至于1950年中旬轰炸位于中朝边境的中国城市丹东，对我国主权完整和领土安全构成了严重威胁。全国人民一忍再忍，终于到了忍无可忍的地步。1950年10月8日，伟大领袖毛主席做出了抗美援朝的英明决策。1950年10月，鸭绿江畔战火纷飞，英勇的彭德怀大元帅率领中国人民志愿军跨过鸭绿江赴朝作战，帮助朝鲜人民抗击美帝国主义侵略者，拉开了抗美援朝的序幕。经过长达三年多的浴血奋战后，英勇的解放军战士不仅帮助朝鲜人民重新收复了家园，更将美国侵略军赶回了三八线以南，实现了中国人民抗击西方列强侵略的历史性伟大胜利，使他们用鲜血与生命为我们换来了今天来之不易的安定生活，也是他们用鲜血与生命铸就了祖国的繁荣富强。他们的功勋将会永载史册，激励着每一个中华儿女为之骄傲，为之奋发图强。每每想到这段波澜壮阔的历史，再看看那迎风飘扬的五星红旗，整个人顿觉庄重而又坚定，眼睛不觉湿润了，敬畏敬仰之心也早已在心底涌动。如今的和平安定生活来之不易，我们应当倍加珍惜。自从跌了这个跟头，美国人就领略到了我们中华民族的实力，也明白了绝不能轻视中国这个道理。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可也就是从那天起，一向傲慢的美国人就记下了这段屈辱经历。此后的几十年，直到今天，用军事挑衅、贸易战等各种方式对我国极尽打压之能事。毛主席说，外国人打仗靠炮弹，中国人打仗靠肉弹，和平是靠我们自己争取来的，是无数解放军战士和爱国科研工作者在各个领域一刀一枪地拼出来的，并不是美国施舍来的。现在美国色人内敛的本质和灭亡中国的狼子野心已经彻底暴露显现，我们越退让，美国反而会越得寸进尺。因此在中美问题上，我们绝不能软弱退缩搞投降主义，而要主动进攻上去，给予美帝国主义者迎头痛击。美军舰硬闯中国领海，不要退缩直接撞。戴旭强硬态度是担忧中国。近年来中美两国之间的矛盾与竞争已经逐渐显露，美国污蔑我军在南海的正常巡逻行动破坏南海的安全稳定，并以此为借口不断增强其在南海的军事力量。这种颠倒黑白、搬弄是非的丑恶行为，不仅严重破坏了中美两国关系，伤害了两国民众的感情，更对我国在南海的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造成了极其恶劣的影响。美方将我国维护主权与领土完整的合理行动诋毁为破坏周边和平与稳定的扩军备战行为，事实恰恰相反，
美国恶人先告状，是他们侵犯我南海主权的行为先点燃了国际斗争的硝烟。特别是进入新世纪以来，美国以自由航运为名义频频在南海附近举行军事演习，更以国际法为所谓法律依据，联合一大票反华势力在南海开展了一系列有组织有预谋的军事活动。2023年6月25日，美国海军罗纳德·里根号航母和两艘护航巡洋舰停靠于越南岘港市仙沙港，开始对越南进行为期五天的访问。美国政府一直把越南当作其亚太再平衡战略的重要盟友，一直尝试将越南打造成美国重返亚太地区的战略跳板。此次访问已经是继2018年和2020年之后美国海军第三次访问越南了。由此，美国政府对越南的重视程度可见一斑。越南既是东南亚地区的强国，也是与中国接壤的邻邦，美国政府不会不明白此举必然会加剧中美双方在南海地区本已紧张的对立关系。美国政府在明白这个道理的前提下仍一意孤行，甚至故意鼓动部分媒体渲染中越南海争端和中美冲突，其用心何其阴险，何其歹毒。由此可知，美国才是南海争端的始作俑者。从其所谓的亚太再平衡战略，再到印太战略，美方以密切军事合作、增强军事联盟、举办联合军演等手段，建立了其在南海地区的完备军事部署体系。除南海各群岛主权归属这个关键命题外，中美南海争端更事关我国太平洋权益的得失，事关中国国际地位的提升与国际影响力的彰显。美国对中国迅速崛起的敌视、妒忌与恶意打压，让本该宁静的南海海面成了中美双方角力的舞台，不仅地区局势越来越恶化，国际环境也因此逐渐弥漫起了火药味。特别是自拜登上台后，美国就用尽威逼利诱的方式不断拉拢周边小国和反华势力对我国围追堵截，以自由航行之名行侵犯中国内政之事。改革开放以来，尤其是进入新世纪以来，中国迅猛的发展势头让美国忧心忡忡，唯恐被中国取而代之。在这种担忧的趋势之下，美国将中国视为继苏联之后美国的第二个死敌。美国从经济、科技、政治甚至军事上向中国步步紧逼，美苏冲突事件至今都让美军感到害怕，苏联强硬政策让美军一直颇为忌惮，因此不敢轻易挑衅俄罗斯。为什么我们不能采取这样的措施呢？有些国人认为中国以暴制暴、以强克强的做法会加剧冲突，届时将没办法收场，甚至导致世界大战的糟糕局面。此类想法固然不无道理，可是退一步、退两步，你越退，人家就会觉得你越可欺，就越要欺负你。这样下去，中国能退多少步，还有多少步可以退？戴旭言辞或许有些激烈，但同样符合事实。戴旭认为我们应敢于亮剑，不能在强压下步步退让，更不要指望可以以此换来和解。该强硬的时候就必须强硬，例如在南海岛屿争端这个问题上，就必须义正辞严的坚决反击，因为领土主权神圣不可侵犯，国际局势波谲云诡，除美国之外还有英、日、法等等历史上就侵略过我们的西方国家也在虎视眈眈。毛主席说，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在南海问题上必须打出这一记重拳，给心怀叵测者提个醒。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中国领海绝不允许美舰横行，戴旭直言，来了就撞沉他。部分同胞拒绝战争，无非是认为我国军事实力和军事质量不如美国，担心会吃战败的苦果。这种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的行为，在思想观念上就已经输给美国一筹了，因此必须打消。让我们来条分缕析地剖析一下这种心态，看看我军军事能力是否真的不如美军。首先，从空军方面来看，我国拥有整体实力仅次于美国空军的第三代机机群，现役战斗机数量同样也是仅次于美国，位列世界第二。此外，我国还独立自主地研发了第五代战机歼20，以及空警2000预警机和运20大型运输机等辅助机。海军方面，我们目前海军服役人员为30万，装备了500艘军舰，海军实力仅次于美国。目前我国一共下水了辽宁舰、山东舰、福建舰三艘航母，还成功研制出了055型驱逐舰、075型两栖攻击舰。我国海军发展更加全面，也更加强大。火箭军方面，我国的东风41洲际导弹可以在4分钟内到达日本，20分钟到达美国，
这个速度让美国的防空系统都感到头疼。而我国目前拥有2600枚导弹，完全可以保障我国国土安全。在战斗中，我国火箭军配合海陆空三军联合作战，守护我国国防安全。综上所述，从综合军事实力上来说，我国军事实力和美国之间并没有形成代际差距。另外，我国的军事实力以及军事技术进步就像经济发展一样突飞猛进，日新月异，这是为世人所共睹的。2022年8月2日，美国国会众议院议长南希·佩洛西不顾中国政府严正声明和强烈反对，坚持窜访台湾。当晚，我东部战区就组织了一次围绕台湾岛的联合军事行动。我空军和我海军在台湾岛的北部和南部领海领空组织了一次联合海空演习，并在台湾海峡附近组织了远程火力实弹射击演习，在台湾岛东部海域又组织了一次常规化导弹火力试射。这一系列紧随其后的军事演习极大地震慑了一贯嚣张的美国政客，就连美国政府内部的一些有识之士都极力奔走呼号压制国内的战争呼声。可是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总有一些不自量力之辈妄图挑战中国人民捍卫祖国的决心和底气，也总有一些人持投降主义思想的软骨头分子未战先败，实属可恶。还有一类人标榜着和平万岁的旗号，兜售所谓战争无赢家的理论，呼吁我们要尽力与美国讲和，避免与其作战。战争必然是残忍的、血腥的，可和平也不是我们一厢情愿就能换来的。当年八国联军侵华、日军侵华时，无数不反抗的例子都告诉我们一个道理，一味退让和坐以待毙不仅不能换来和平，反而招致更多的欺侮与屠杀。更何况是美军侵犯我国南海主权在先，又不是我军主动挑衅美军。中国人民是世界上最热爱和平的人民，中华民族是世界上最热爱和平的民族。我们不主动挑起战争，但也绝不能害怕敌人的主动挑衅。14亿同胞要做全体解放军战士最坚实的后盾，给我们的人民子弟兵以最大的支持。对此，戴旭表示，我军军舰拦截美军军舰时，许多人都害怕，我搞不懂他们有什么可怕的。我当时就跟他们说，如果美国人再敢侵略我领海，那就出动两艘军舰，一条负责拦截，一条负责击沉。中国领海绝不允许外国实力随意出入。如今的中华儿女仍应具有与抗美援朝志愿军战士一样的勇气与志气，以一往无前的大无畏革命精神和坚决捍卫民族利益的英雄气概，抵抗一切来犯之敌。